猪尾巴。火肉最香。下播收拾啊，头最香。嗯，太香了。来个大头，挑头大的。买的生的猪尾巴，生猪尾巴便宜，才5块钱一根，完自己拿的卤料包自己卤的。嗯，你自己也卤，你就搁葱姜蒜，搁点盐儿就可以。完，想要颜色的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就熬点糖啊，完就有色了。不会熬糖，你放点老抽就有色了。嗯。卤肉包一卤，可香可香了，跟手指味似的。嗯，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太香了，肥还不腻啊。